好，观众朋友，最新消息带您来看，美国华府周三下午传出一起枪击案件，一共有5人中弹，其中2人遭到枪杀之后当场就没了呼吸心跳。那么您从画面上可以看到，大马路上是拉起了封锁线，警方人员在现场搜证，因为稍早有2名持枪男子在公寓外朝人扫射，随后驾驶黑色休旅车逃逸。事发之后呢，警方也在 Twitter 公布嫌犯的车辆照片，并且一度封锁周围的路段跟学校，也呼吁民众不要接近邻近的地区。那么根据警方的说法，周遭原本就是犯罪频传的地区，尤其不少人会兜售毒品，因此怀疑这起枪击跟毒品纠纷也有所关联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